天不交车，带大家来买车，看上哪一台，我马上提回去。你在这吹牛呢你？我们接下来想要买一些就旅游租车这个板块的一些车，就麻烦你帮我们介绍一下。中国市场销售的主要有2个版本，一个就是长开版，第2个版本就是它的荒地版。别人走极限的路的话，就是荒地版。对，那个我不允许客人走，客人安全第一。这个现在多少钱？这个是33.7800。黄色1100块，黄色要贵一些，不好意思，当时讲。荒地跟那个差别主要是主要其实是外小包哈，因为它的轮胎要大一点。前就是量产车里面最大的一个轮胎的315，两款车相差6万2，但是如果你单独改装的话是改不了。就是在越野性能方面，这个车更加的出色。哎，大家看这个车怎么样？我上次车展的时候就看上了，主要是纠结它这个是个皮卡车，因为进城比较麻烦，就一直没有下手。今天又来看上它，我们研究一下，大家觉得要不要搞2台？立马开出去溜一圈，感受一下。我开那个烈马，我觉得就是烈马有点要灵活些，有点硬实，有点硬。这个是有7种模式的，最多用个雪地，然后市区就是爬坡嘛。上垭口的时候，哎，冬天嘛，它现在个雪地模式就用过这2个，其他基本上用不上。这个车它比较灵活，单一也比较快。像这种车你还可以贴露营，就是户外装备露营车对不对？这个灯是试驾送的嘛？哎，试驾送的。买车送啥子？买车送啥子？买车。老板儿，买车送啥子？买车送 A 级台，优惠券500元。优惠券500元，1000元，那就是赠送你额外的精品装，额外的1000块钱的礼品券。那今天东姐到店的话，也为我们成都瑞星电准备了很多的惊喜福利。我的粉丝到这边来试驾车辆，可以领取一个露营灯，免费领取哦。